没事就给我照照相啊。好。为什么要没事就给我照照相？给你留纪念呢，等你长大以后看。等长大以后看啊、哦，我小时候这样喝奶的呀。好好喝，一会儿好凉了啊！你告诉爸什么小秘密了？告诉我一遍呗。你喝完我告诉你。好。你们喝掉。你喝吧，一会儿你们喝点啊。嗯，你喝吧，一会儿你们喝点。好啊，你好东西都想着爸爸妈妈哈、嗯，真是好宝宝。我还都想着爷爷奶奶呢。嗯，真棒。有一天妈妈老了，你怎么办呢？给妈妈分东西吃。嗯，还干嘛呢？给妈妈洗衣服。哎呀，好宝宝，还干嘛？给妈妈喂饭。还给妈妈喂饭呢、嗯哎、还给妈妈做饭。嗯，还给妈妈洗衣服。哎呀，你还给妈妈洗裤子。嗯，还给妈妈洗袜子。那你领不领妈妈出去玩啊？领。还给妈妈吃东西。嗯，还给妈妈洗脚洗澡。哎呀，你真好。那你都给妈妈吃什么呀？不给妈妈。你都给妈妈吃什么呀？等妈妈老的时候。给你吃苹果、梨。嗯。草莓。嗯。粉粉香蕉。哦。还有丰盛的奶酪。嗯。还有丰盛的呀，羊汤。嗯。里面还有肉给你吃。哎呀，真好呀！你想不想吃呀？老的时候想。那我喂你吃。嗯，真好。就喝奶的时候，我喂你喝。嗯，好。现在一会儿喝奶的时候，我喂你吃。你是喝你的吧？你现在还小，妈妈还年轻。妈妈还没老呢。那现在我觉得喂你喝奶好玩，我就喂你一下呗。那也没事儿啊。嗯。干嘛呢？看看你、啊。妈妈喜欢看你吃东西，真香。这个奶好不好香？嗯，好香啊。一会儿我给你喂大口。嗯。你们喝吧。你不喝了？你喝饱了吗？喝饱了。喝饱了。我喂你喝吧。你喂爸爸喝吧，让爸爸过来，你喂爸爸喝。爸爸，你过来，我喂你喝，你坐这儿。好。接着，接着吧。爸爸，你舔。
思，真有意思啊！这样喝奶比自己喝香吗？对的。所以说呀，分享才更幸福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我都给你分了好几口了。嗯，小童宝是个懂得分享的好宝宝哈。抱抱我啊！抱抱你。哎呦，嗯，我可想你了。我今天上幼儿园。看着我说，我都看不见你说什么，怎么事啊？我不会说了。你说你今天上幼儿园，差点没告诉老师说什么，你想妈妈了。对。嗯。你说吧。然后呢？你怎么这么乖呀？你刚才说我重复了一遍而已，啊？然后呢？你坐一下，你坐一下，我看看，你看，好好跟我说。你给我讲讲在幼儿园干嘛了？不能摸了。嗯。在幼儿园干嘛呢？我不知道。哎，把你小小脑袋放在妈妈手上。你看看。